我是娟娟。Hello， 我是雅文。今天我们要跟大家介绍的是来自韩国的这个 CC 霜 Enna， 就它的包装呢，里面会有两只 Pupil， 还有的话呢，还有包括一个 Sponge， 所以你可以用上很久很久很久呢。所以它的用法呢，就是每当你擦了防晒，它其实可以代替是防晒了的啦，你就是这样子轻轻的啊的啊，然后你再来的脸上打一层薄薄的粉底就可以了。OK， 你吗？你吗 ？OK， 它的肤感呢超自然，超自然的。再到你了。OK， 我的黑眼圈很重啊，所以我要抹上边吗？你看，这是太假了，这个是黑莓。OK， 搞定了啊，超自然的，你绝对不可以错过这个。快来向我们。